想想要偷偷牵住你的手，想想要让你做我的小朋友，闭上你的唇齿为你喝一口，只要你说喜欢可以连我心都带走。哎呀怎么向你表白，你卷卷的头发实在太过可爱，那天在校门外看着你走过来，我的心就砰砰砰的停不下来，你说乖不乖，现在带你去吃红豆派，你就是我第二份半价的那个存在，喜欢你在我身边撒着那么耍赖，我也终于明白为什么乌鸦长得像写字台，说的有点无赖，游戏并不厉害，长得只有一点帅，可我的心虚伪以待，给你方糖两三块，马奇多奥在家一身来盖，凌晨五点半乱糟糟的头发，下巴还没刮干净的青色胡渣，看上去好像真的有点邋遢，怎么办呀，此刻忍不住想你啦，你吃苹果的时候咔嚓咔嚓咔嚓，你漂亮的眼睛